哇，今天怎么那么安静啊？亮亮跟阿迪都没来，他们该不会是忘了吧？哇，停电了！哎，怎么有灯啊？好漂亮哦！祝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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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想不到你们都记得哎！不是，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！没错。阿迪祝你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就是生日快乐的意思，生日就是生日，快乐就是快乐，生日快乐。换你们念一遍哦，生日快乐怎么说？生日快乐！恭贺！谢谢你们准备的惊喜，哇，这些灯好美哦。但是好可惜哦，只有在关灯的时候才看得到它发亮。是不是跟我们只有晚上才看得到天上的星星是一样的啊？对耶，为什么只有晚上才看得到星星啊？那是因为啊，星星一直在上面。红色不见了，再来一次。黄色不见了，再来一次。耶，都看到了！悠悠卡拉风，抓住童年时刻最真感动。所以你们知道喽，在相同颜色和亮度啊，就不容易被看见；在不同颜色和不同亮度的位置的时候啊，就会变得很明显。哦，我知道了啦。天黑的时候，因为其他的地方都没有光了，所以我们就看得到星星。没错，其实啊，星星一直都在，只是因为是白天，我们看不到星星在哪里而已。哦啊，不是，你刚刚忘记许愿了哎。没关系，我现在许。那我们再来唱一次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波士生日快乐！阿迪越来越帅。